呢一样是做 V 领啊，不论你的脖子项链或是耳环，我觉得都很能凸现起来。再来就是，如果今天呢你有万用皮带，它就是一个让你们收腰的，变成一个长上衣的概念。一种是这样子，把它拉下来箍皮带，这个 CP 值很高，有很多种穿搭的方式。我好像很少做这种微红色的，所以我自己这次还蛮喜欢这个颜色。我觉得在拍照上面啊，穿搭上我觉得会比较不一样。它的娃娃装还是修身笔直，它不会这样子，这样子要越穿越胖哦。所以孕妈咪啊，任何的人都可以穿。然后它是单层的面料，一定要穿一个短裤，万一风飘起来怎么办呢？保护一下自己哦。我身上这颜色是比较基本款，然后最特别就是这个是做那个大蓬蓬花包袖，非常的可爱，很皱肉肉，而且有点那个弹性在。然后上面就已经有做腰线，领子的部分也不会做得太 V， 然后裙摆做得很漂亮。这件小个子女生很好驾驭。这个有点偏那种蓝绿色的，它是做这种民族风的图腾。然后我真的觉得这拼接就超级适合你现在买起来去度假。后面前面都是 V 领，所以你要前纱背纱，我觉得都没问题。